欢迎收看欧洲旅行流水账。上海飞12小时到米兰，下飞机直接去了五渔村，看了一场橘子海，入住当地酒店，厕所有2个马桶，没有被子的床。第二天去了比萨，看到书本上的斜塔，去了翡冷翠佛罗伦萨，但丁故居，圣母百花去过，非常的壮观。冰激凌吃了。第3天罗马斗兽场打卡，遗址看了，过去和现在的结合。许愿池去了，开心果口味冰激凌，出发去水城威尼斯了。我与威尼斯嘉年华，各种看不懂的装扮，世界前3的狂欢节。圣马可广场，四叶草珠宝的灵感来源。大街小巷很好逛，人也太多了吧。岛上有很多工艺品，体验一把贡多拉，感觉这待久了会风湿吧。建筑细节很威尼斯。意大利美食，咖啡真的好香。第4天去加尔达湖，很漂亮的古镇，10几款口味冰激凌，和长辈们一起吃披萨，4份意大利2个披萨122湖水清澈见底，老人与海鸥，随处可见溜达的人和狗。小短腿你好。回到米兰，看一场日落结束。